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挂机就可以领空投的项目，而且你可以直接拿着它的代币去兑换 USDT。首先呢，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收益，这个是我实际兑换的，我兑换了256个 USDT， 也是我挖矿3天的结果。我们去区块链浏览器里面查询了一下，这边确实是已经到账了，给我了是256个 USDT。这个是它的这个转账的记录，我在这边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它的网站。这个是它的网站，这个网站的主页和它的链接下载链接我会放在视频类简介区里面，有需要的话可以去看一下。这边是它的白皮书，关于这个代币的白皮书，是一个全英文的页面，有兴趣的也可以去查看一下。这个是它的下载链接，点击就可以下载。这边也是它的下载链接。这个是它的项目的一些介绍，这边是它的一些投资合作伙伴，实力呢也是非常的强大。首先，我们打开 APP， 选择右上角切换一下中文，在这边呢，您可以选择创建一个新钱包，或者是导入已有钱包，我导入一个我自己经常用了一个钱包，密码设置6位即可，这个密码一定要记住。点击确认，然后在这里导入一下我们的助记词，点击导入即可。好了，这边导入成功了，我们点击一下确定。然后我们进来软件之后，可以看到这边有5个按钮。我们主要用到了是挖矿和兑换。首先，我们进入挖矿页面，软件呢需要一直开着。根据配置不同，挖矿的算力不同，每天挖到的代币数量也不同。上面显示的余额是我挖了3天之后的收益。这边兑换比例给大家说一下，一个 AERO 等于 1.28 USDT。我们点击这边的开始挖矿即可。给大家说一下怎么把挖到的代币兑换成 USDT。进入兑换页面，输入我们要兑换的数量，这里我兑换200个。按照现在的兑换比例，我们可以兑换256个 USDT， 也就是256美元。我们点击兑换，点击确认兑换。现在提示我们以太坊余额不足，至少需要 0.03 个以太坊才可以兑换，这是官方的一个人性验证，防止有人恶意刷邀请注册。只有第1次认证需要，之后兑换不再需要了。现在我们点击立即充值，就自动跳转到了接收页面，或者呢，我们回到首页。在这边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的以太坊的余额是0，我们点击这边的接收，我们可以点击复制地址或者是扫描2维码。接着呢，我们打开一下交易所来购买一下以太坊。我这边呢提前准备了300个 USDT 给大家做演示。在交易所里面，首先呢，我们先划转一下，我的钱是在资金的账户，我选择划转到交易账户，选择最大，点击确认。好，然后我们点击发现，这边点击以太坊，点击现货交易，然后这边我们可以按照以太坊的数量或者是金额来购买。我选择数量，我选择购买 0.11 个以太坊，因为交易所提币要手续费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多购买一点点。然后我点击买入以太坊，点击确认。好了，这边已经确认成功了。然后我点击资产，点击提币，选择提取数字货币，在这边选择以太坊，然后选择其他交易所或钱包，这边选择以太坊，输入我们刚才复制的地址，手机用户扫描2维码即可，
因为我们要提显0.1个以太坊，交易所呢会扣一点点的手续费，金额呢我们多写一点，我们写0.10047，这边到账的数量就会变成0.1个以太坊，然后我们点击提交，点击确定，然后点击确定转账就可以了。大约等待5到10分钟，我们的钱包就会到账了。我们回到首页，点击一下软件。OK 了，我们现在的以太坊已经到账了，到账了是0.1个以太坊。我们点击兑换，数量呢这边我们选择200，这边可以看到可以兑换256个 USDT。我们点击兑换，点击确认兑换，输入我们刚才的设置的密码，然后点击确认。好了，我这边已经兑换成功了，快的话可能2、3个小时就会到账，最慢的话也是要24小时之内。我这边暂停一下，等到账了再给大家看一下。我这边已经提示到账了，我们去浏览器里面查看一下。这个呢是我兑换的金额256 USDT。这个是我钱包的收款地址，这个是我到账的时间。趁着现在项目还可以做，大家一定要尽早的去参与，记得点赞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别跑！卡着这个电梯，你帮我卡着电梯，快点！卡着呢，卡着呢。卡着呢，有自己无敌血损喷！等药，等药。等你。无敌血损喷！跟我来，跟我来！我喷了他很多枪，他就是不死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你听我解释，我喷了他很多枪，他都不死啊。直播间的人可以为我作证的，我真的喷了很多枪，我对着他嘴喷了都，他都不死啊！我真的喷了他很多枪，你们说是不是啊？我是不是真的喷了他很多枪？超级无敌多，喷了他，兄弟们，我喷了他超多枪，都快把枪塞他嘴里了。打到脚趾头也算头，我没喷到，但是我喷到他身体了，我绝对喷到他身体了，喷的非常多。谢谢兄弟们送来的人气票，谢谢。请尽快撤离，祝你好运。谢谢兄弟们送来的人气票，还差4张人气票，哥哥们有人气票的可以送1张人气票给蛋蛋哦。宝贝，你有没有人气票？送我1张人气票呗。还或者我们一会儿打4排吧，怎么样？跟粉丝玩4排，来找2个牛逼点的粉丝保护我们，我们去烽火龙都打4排，这么说都可以。怎么样，兄弟们？你们说打4排打双排？打双排的话，我就跟我对象一起玩；打4排的话，再找2个粉丝，就直播间随机扫码。哎呀，有人，听到了，交给我，我发威了。冒爱心了，有一个冒爱心了，倒一个，还有一个跳来了，啊！你等等我，还有一个呢？跳下去了，应该是。先打状态，哎，圆顶有人点我们，跳下去了，看我给他丢。我不知道你不是跳下去了吗？对，我听到他跳下去了，你小心点啊！高手都切第一人称的，在哪？在这儿，死了，死完了。OK， 我来啦！去点上面那个吧。等一下，上面有人架，我先修一下甲。又有机甲，
我去，我感觉你还不如我女朋友。怎么能这样说？枫叶没有蛋哥，他居然没有发挥他的实力。真的，我有实力。哎，这个包我舔不了哎，我实力很强呢。你来舔一下，拿一下这里面的东西。Let's go。多一发子弹，多一颗胜算。哎，怎么又脚步啊？哎呀，来人了！也有可能猖狂！一枪头，一枪头，一枪头。嗯，慢点，慢点。完了，完了，我可以，我不可以。操，他这个维克特这么猛吗？我2个人都打爱心了。我2个人绝对都打得很残很残。2个人全都跳爱心了。等一下啊，我拿个配件。为什么老是来找我们来打架呀？很奇怪。等一下，我们卖点东西，没钱了。把卡卖一卖吧，香炉卖了吧，子弹卖一点，这子弹用不到。OK， 有钱了。你把你的狗砸给我的。好，行，我给你带着，你带子弹就行啊，你自己带子弹就行。这狗杂很猛，血笋拿出来直接干。太远了，血伞喷近了我还能喷中，喷远了我怕我喷不中啊，兄弟们！哎呀，怎么样才有手感？怎么样才能杀得死人啊？怎么办啊？废土区域危机四伏，获取到足够的物资后，请尽快撤离。祝你好运，宝贝，怎么样才能打得死人啊？我知道了，给兄弟们右上角送一杯奶茶就好了。快点，狗杂给我。哦，对，狗杂，我差点忘了，来给你。这狗杂是我昨天跟粉丝打对掏赢的，送你了。但是你现在这个状态很像我一个同学，哈哈。蛋嫂不行的话，让战神培来带你吧，什么意思？我是最牛逼的战神培。算了，我发挥了，好好打吧。看我杀！总感觉他们好硬啊，打不动似的。真的超级无敌硬，真的好难能打得动啊。抗压神1打4。为什么你跟我一样开直播就感觉很菜呀？你刚开直播的时候不是打的挺猛的吗？那我专注了，那我就不看弹幕了。现在这一局我就不看弹幕了，我就专注我的平板了，好好打了。好，那你走前面吧，是吧？我走前面，交给我。XS 交给我，测试一下护航。我不知道在哪点，我这护航，我从来没点过护航。护航我都不知道在哪点护航，说实话，兄弟们。Follow me。不看弹幕是你的谎言，身体诚实才是你自己。看好了，他们同时打发人机的。别眨眼，看好了。站着这东西打开。
这什么意思？小心点，他们刚在这里打架了。刚刚在这里打架，包还没舔，真的耶。对。那他们人呢？知道啊。他们进老鼠洞了还是去哪了？哦，听到掐雷了，在里面，别进去。还有一个上去了，还有一个呢？对，上去了。OK， 看见他是不是两个人在？他是不是在扶人啊？没有，他两个这儿，在这里蹲着，一个在这儿，一个在这儿，在这里蹲着。他们在这里蹲着是干嘛呢？应该是刚救起来吧，好像我也不知道，应该是他们倒了。刚救起来的，在这里蹲。晕倒了。哎，这个有修甲器，两个人就莽了他，再来 let's go， 跟在我后面，跟紧我。非常漂亮。哎，我血笋呢？哦，我血笋没拿。哎，我血笋是没拿还是上一把掉了？不知道呀。